我妈说的对，你去了就是坑人我们家钱了。你妈混蛋！我什么时候碰到你家钱了？我花你家钱了吗？你没花我家钱吗？我花你家是钱了。你现在住的房子不是我爸给的吗？是我家的吗？我什么时候家你妈钱了？你们家就势利，就知道钱钱钱。我赚钱的时候你花过我钱没有？我再也不要看到你爸妈那张臭脸！操！杨华是一个典型的凤凰男，凭借自己的努力走出了农村。大学期间和富家女苗维坠入爱河，热恋时期的两人眼中尽是藏不住的爱意。苗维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杨华。尽管苗维父母都瞧不上这个一无所有的穷女婿，奈何女儿撂下狠话非他不嫁，老两口也只能给女儿买车买房作为保障。然而杨华婚后不甘平庸，不仅辞去了朝9晚5的稳定工作，还借高利贷投资朋友的恐龙乐园。本以为这一招能让他彻底翻身，谁知恐龙公园突然被征用拆迁，朋友罗宇更是偷偷挪用拆迁款瞒着不还钱。时间久了，高利贷就找上门要挟杨华还钱。你今天还呢，就还是180万，明天可就200万了。他实在被逼无奈，将房子车子都抵押了出去。等老两口知道真相后，直接气不打一处来。你自己拉的屎，屁股你自己擦。那房子是你们结婚前我们跟苗维买的，不是你的，不是你想抵押就能抵押得了的。杨华不想继续待在那受辱，一声不吭就转头出了门。他找到罗宇催他多少先还点钱，要不然自己这日子真是没法过了。可欠债的永远是大爷，要债的永远是孙子。罗宇3番5次推脱，这次又说自己手头上有个女大学生的网贷还没收回来，让杨华替他去催收，收回来的就是他自己的了。这天晚上，他把欠债的女孩约了出来，为了满足自己的虚荣心，女孩借钱买了最新款苹果手机，如今却拿不出钱来还债，只能尝试其他极端方法。他一咬牙，直接横跨到主驾驶。可惜杨华根本不吃这一套，反而直接把他推回副驾驶。既然对方不愿意，女孩也不强求。你别给我父母打电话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什么叫做什么都行？女孩走后，杨华才反应过来，刚才这一切都被行车记录仪录了下来。为了不引发争端，他赶紧往回删除记录，却没想到在里面发现了惊天秘密。你跟他睡了没有？你别一天破百。我问你，你跟他睡了没有？你跟他睡了没有？你说呢？你跟他睡了是吧？你臭不要脸！本就负债累累的杨华怎么也想不到，行车记录仪里妻子和陌生男人对话的声音犹如一把利刃，直接刺向他的内心。上次我们同学聚会后，我更清楚你在我心里有多重要了。杨华怒气冲冲地打算回家找老婆算账，结果还没开口，老婆竟先看到了他手机上传来的照片，上面全是女大学生借高利贷被拍下的把柄。苗维拿着手机找杨华对峙，这都是欠债的人让我去要债的，知道吗？你要债钱呢？要回来钱了吗？你就要回来这呀！夫妻双方谁也不饶谁。杨华见解释无效，当场放出了行车记录仪的录音，气氛顿时剑拔弩张。我告诉你，就是你这种人才会干这种事儿，就是你这种家庭的人才会做这种事儿，才会拿着我家的钱去找这种破女人。夫妻俩曾经亲密无比的过往，在这一刻都被怒气磨灭的烟消云散。两人歇斯底里的互相咒骂着对方，杨华更是觉得自己心里坦荡荡，反倒是妻子和别人不清不楚，本就摇摇欲坠的婚姻，在这一次争吵中似乎也到了破碎的边缘。最终杨华夺门而出，在大街上猛踹汽车来发泄心中的怒火，回忆自己前半生，商场失意，债务缠身，家庭破碎，这种结果放在哪个男人身上都是致命打击。杨华看着城市里璀璨的灯光，却觉得自己的人生已经陷入了无尽的灰暗。为了逃避现实，他连夜开车回到老家。曾经的他是村里人人夸的有志青年，如今他却像个心比天高的凤凰男。爸妈问他恐龙公园做的怎么样了，杨华只能岔开话题，抱着外甥玩耍。谁知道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妹妹这时候却找过来借钱。手头宽裕吧？咋了？带着让特色艺术班培训学生来，要5000块钱的培训费，方便的话你先转我，下月付工资我就给你。杨华沉默了许久，他不想让家人知道自己的窘境，但又给不了他们体面宽裕的日子。收拾好心情，杨华只能再次回到家里，没想到门口居然被喷上了刺眼的红漆。杨华赶紧冲进房间，拿酒精出来擦干净，没想到这时欠债的女大学生突然打来电话。你还让不让我了？你说上呢？就是因为我昨天没去医院做那个，你们就不安好心，你们现在赶紧把网上的照片给我删了，如果是被我家人看到，我就不活了。杨华打开手机一看，才知道是罗宇把对方的照片放到了网上。他找到女孩想解决问题，谁知对方情绪激动之下竟当场割腕。杨华害怕闹出人命，只能开车把人送去医院。随后他又找到罗宇的小弟，问对方到底怎么回事。两人争论没几句，小弟就接到消息，女孩死在了医院对面的马路上。如今债没要回来，还搭上了一条人命，让杨华心中更加焦虑。他希望罗宇能快点把钱还给自己，否则下一个被逼死的就是他了。你到底什么时候能把钱给我了？要签上来，签。
你打算要饭了呢？你以前没钱的时候，我是怎么帮你的？你妈现在给我耍无赖，我捅你妈！要钱无果后，杨华只能灰溜溜地转头离开。路上，苗维的电话又打了过来。杨华，你还是人吗？要账的人都走到这门口了，你走也得把屁股擦干净了，家都让你倒霉了。妻子的咒骂声让他的内心烦闷不已，好不容易平复的心情又翻滚起来。深陷泥潭的杨华没脸回家面对苗维，不知不觉中他又开车来到自己的恐龙公园，可这里已经无法成为他崛起的希望。也在这时，要债的人居然找到了自己老家，还抱着侄子威胁他赶紧还钱。担心家人出事的他又立刻赶回去，在家门口拿起2块砖头就要冲进去拼命。好在要债人都已经离开，可杨华知道自己如果再还不上钱，下一次受到伤害的就会是老家的父母。走投无路之下，他又得去找罗宇还钱。恐龙公园的赔款是不是下来了？你听水浒说不到了啊！你现在信别人不信我？你听见我说话了没有？你今天必须把钱给我！对方一听又是来要钱的，敷衍几句就挂断了杨华的电话，这也彻底激怒了已经绝望的男人。既然你不给我生的希望，那我也绝不会让你好过。他驱车回到罗宇新投资的蒙古包，抄起一根木棍，用毛巾包裹好后再用绳子固定住，最后再往上面倒满汽油，一个简易的烧火棍就这么完成。可因为势单力薄，还没行动就被人发现，还遭到了一顿群殴暴打。杨华不甘心就这么算了，说什么都得从罗宇身上咬下一块肉。他转头又把其他蒙古包给烧了，现场顿时火光四射，乱作一团。看着熊熊燃起的大火，杨华躺在沙漠上肆意大笑。他憋屈了这么久，终于体会到一把报复的快感。但仅仅这么做还不够，杨华又拨通报警电话，把罗宇非法放高利贷逼死女孩的事情捅了出去。这下他才是真正出了口恶气。我怀孕了。真的假的？我们以后还是别联系了。挂断初恋男友的电话后，苗维看着手里的孕检报告，显得有些不知所措。自从丈夫投资失败，她的心中就憋着一股怨气。在柴米油盐的现实面前，夫妻俩也没了当初恋爱的热乎劲儿。久而久之，就连亲密动作，苗维都会下意识排斥，这才会和初恋男友重新联系到一起。正当她回到瑜伽馆，想着怎么把事情说出来时，杨华悄无声息地靠近，却把她吓了一跳。那天没人，咱俩再见了一下。你说来？你说来就来，我晚上跟你说个事儿。没想到话还没说出口，两人当晚就爆发了激烈争吵。他们的小家庭除了一地鸡毛，似乎再也没了别的情感联系。苗维只能先瞒着怀孕的事实，独自来到医院做产检。看着肚子里躁动的小生命，他的思绪踌躇万千，不知道该不该留下。然而爱女心切的母亲却忍不住把消息告诉了杨华。现在不在家待着，帮忙照顾，一天外面不跑。苗维现在怀孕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就你那点乱七八糟事业，哎呀，我们看也看不上。你现在的任务，你就是回家，把苗维好好照顾好就行了，知道了吗？妻子怀孕本该是件天大的喜事，可此时的杨华却一点也高兴不起来。尤其在知道苗维和前男友还有联系后，他甚至不确定这个孩子到底是不是自己的骨肉。隔天一早，杨华就把苗维带到两人常约会的山峰，坦言自己现在已经走投无路，希望苗维能看在他们的夫妻情分上求老丈人出手相助，否则这日子真是过不下去了。我爸帮你，我爸帮你帮的还不够多吗？你还有脸让他帮你？你有这脸我都没有，我现在都不敢在他们面前提起你，你知道吗？事情走到如今这个局面，苗维实在没有脸再回去求父母帮忙，只能提出离婚的要求。一说到离婚，杨华更是心如死灰。怀孕有剩见不得人的吗？为剩不告诉我？我他妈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了啊？我跟你说有用吗？孩子你养得起啊？咱们谁养得起？你想让谁养？你啥意思了你？你说我啥意思了？你要是怀了我的孩子，为什么不告诉我了？你是不是人了？畜生！你回来，你跟我说清楚，这孩子是谁的？不是你的，不是你的，不是你的！虽然这些话并不是苗维的真实想法，但他也不想再做任何解释。糟糕的婚姻生活已经耗尽他的全部心力，或许只有分开才是两人最好的选择。而他一连3次否定的回答，也让两人的婚姻关系彻底走向破裂。杨华愤怒地驱车离开，把苗维留在了无人烟的半山腰上。可开到一半，他又心有不甘，于是挂倒档把车倒回去，一怒之下把苗维撞下了山崖。随着一声尖叫声响起，杨华原本愤怒的心彻底冷静，意识到自己酿下了大错，他又跌跌撞撞地从车上走下，懊悔之情顿时油然而生。他不知道自己的人生怎么会变成这样，当初也是为了让妻子过上更好的生活，让岳父岳母更瞧得起自己，才会选择辞职创业，如今却换来个妻离子散的结局。冷静过后，杨华打了报警电话，好在苗维伤势不重，恢复了生命体征，而他也被带回警局接受法律的制裁。
有人说这是一部婚姻劝退电影，也是当年年轻人必看的电影。从女大学生网贷买手机，再到被朋友骗钱关系破裂，里面没有凤凰男爱上富家女咸鱼翻身的剧情，有的只是一个普通人创业失败接连遇挫的困境描述。如果杨华一开始不辞去朝九晚五的稳定工作，或许他的人生会是另一个走向。如果他没有轻信小人，或许也不会遇到后来的事。或许学会辩证的看待人生，清楚自己能力的大小，才能让本就负担累累的生活过得稍微幸福一些。影片到此结束。